全军出击！我能出冰心，我就不出 CD 血了。我是建立在不能出冰心的情况下才会选择 CD 血，但是能冰心出什么 CD 血？因为我没极速，我第三件没极速不太好。也是这东西就塔下吧，塔下就好。哎，这个狼狗怎么露头了？Has been slain. 受雷霆吧！得闪，不然被 Q 到点火加电刑要被秒。我马上就到。应该是回家了，要回家我得推路线了。哎，他没走吧？物理特别猛，难打杰斯吧？杰斯可以，杰斯算是难打，杰斯难打的，只不过我距离把控的还可以。就我现在距离把控，他一般挨不到我就还可以，就挨得少嘛，能挨一下吧，就不可能挨个4、5下、6、7下那种，所以这样子的话还打的比较省。要不然的话，你打他够呛，知道吧？你看，我都一直在塔下。都给我干塔下来了，你说能好打吗？法对我不效。
应该要回了吧？狼狗来了，将会得到生长。要不然往野区走，往野区走，让他亏点兵来打断我。回家了，这波不跟他玩了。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直接放了。微不足道，一无是处。平衡重于一切。升级看信息啊，一会儿一会儿。现在暂时就这样。先打一通， Ally has been slain. 劫可以办啊，我都办劫了。 An ally has been slain. Ally has been slain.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正义将会得到生长。回家吧，他应该毙了。来个小步甲吧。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稳定吗？稳定啊，一般200多个人，有的时候400个人。小天赋点一个 CD， 2个成长生命值。他现在放炮的伤害低了就好了，这样子稳住。等我时光加不假鞋出来就可以稍微那个一下，跟他周旋一下。现在有点难。 正义将会得到生长。An ally has been slain. Enemy killing spree. 可以打，可以打。 Enemy rampage. 能跑一个吗？ Shut 哇 down.，一个都跑不了，跑一个到我这里来多好，如你所愿。坚持啊！对，无论顺境与逆境，永远坚持。
他好像回不去，他那里还被控下。将会得到生长。得憋个时光啊，正义将会得到生长。时光差300。你所愿。Q 有沉默没？没有，只能打断对面的引导技能。沉默是没有的。不敢呀，我感觉他要回来了。马上就到。我们赶紧回家，时光了，差不多了，12分钟。但22分钟16，不算多晚，可以。应该这把是15-36。下路有块狗，我想踢下去，有块狗，算了。一无是处。要这里有眼，我应该就踢了。线上我感觉踢过去，对面都跑了。去把那个抓了，去把格温抓一下。他走了。我来了。舒服，感觉得直接憋魔切了，憋魔切了，副甲鞋不要了。1100。魔法对无效。马上就到。An ally has been slain. 你所愿。
钱好像不够啊。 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 正义将会得到胜利。 伤害低了，伤害低了吃不到了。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格温呢？格温打不过，这里。 这格温 Down. 战斗力太强，回去抓杰斯去。 Double kill. 可以抓，可以抓，我护甲很高。 An ally has been slain. An ally has been slain. Enemy rampage 杰斯呢？ down. 还好还好，拿了个大的。所愿。 正义将会得到伸张。马上就到。 帅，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哇，真无敌呀！ Enemy has been slain. 这里肉得住，果然无敌。恒忠于一切。 这就是魔切，我还是得肉住 Your 啊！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 回见。我马上就到。是不差伤害这玩意儿。
这螳螂怎么开始让 buff 了？他之前不是这样的。时光能直接16吗？能啊，只不过现在还要1分钟。这格温会的话，就直接来找我玩了。怎么死伤惨重啊？打团怎么一下子就这都不好提。An ally has been slain. 结束，哦，不是结束，跟结束没区别。不是我的线的，下路怎么没一个兵的？他们打龙，我把野区去。应该可以打龙了，应该够了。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来个蓝盾。如你所愿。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对呀、德莱文我就盯着他再挨我一下，我踩了，我刚好 RW 就回来，结果他还真敢挨你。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你
五杀有没有？我来喽！对，这怎么一杀一个人，全场就欢呼一下？这哎，为什么杀一个人，全场就蹦的一下，吓我一跳？不至于吧，兄弟？杀一个人就感觉像五杀一样，突然就蹦蹦蹦的一下，吓我一跳。